医生，有网友留言说，我家孩子怎么不定时的，常常容易感冒打喷嚏。我只能说啊，每个孩子都是父母心中的宝。那中医认为，儿童的体质是至阴至阳，那心肝阳有余，肺脾肾阴不足，尤其是一到换季就流鼻水、咳嗽会拖很久。那要怎么办啊？肺者气之本，是免疫的第一道防线。当肺的胃气不足，身体的抵抗力下降的时候，就很容易感冒，或容易受到外邪侵袭。多晒太阳，多活动，少冰少冷饮，才是给孩子真正的护身符。留言：你家小孩感冒都发生在什么季节？